我们来看，因为这个小孩子刚满周岁多一点嘛，大概一岁半，可能一岁半吧。那我们来看，爸爸在吃冰淇淋，然后故意好像偷吃，不让小孩子知道。来，我们来看情况怎么样。你看哦，小孩子他觉得有什么动作，好像有什么味道，但是爸爸吃了之后就装作好像没吃，把冰淇淋藏起来，小孩子觉得好像没什么，就继续睡觉。不对呢，不对。他觉得明明有啊，你看啊、哦、他觉得明明有偷吃什么东西啊，但是怎么爸爸都装作没有，他闻味道明明有，把他嘴巴打开来看，但是好像没有东西，他不信啊，他再闻一下，嗯，还是有味道啊。因为后面的动作很可爱，我们再从头看一遍了，不讲，从头看一遍。这个小孩子有没有错？没有错哈、啊、为什么小孩子他后面会有这样的动作，打爸爸的脸？为什么？对，小孩子觉得爸爸你在骗我。你看哦，他有去求真求证哎，他有去求真求证，但是爸爸都当作好像没有。问题是他有求真求证，他觉得这个味道明明我有闻到那个冰淇淋的味道，我挖开你的嘴唇看，但是看起来好像没有，然后他还是再闻看看，我不信没有，觉得有，所以后面他，你看呢，他就这样。所以你看啊、哦，当然这个是轻松的一个过程的。你看啊、哦，在这个过程，小孩子他觉得你大人爸爸怎么欺骗我呢？所以他后面竟然这样的动作。来，我们再看一遍，很短，我们再看一遍。我们看看小孩子很纯真的反应哈。赶快吞一些下去，我不相信没有。真的有嘞，所以说真的小孩子本身不会欺骗人。来，我们好好体会，小孩子本身不懂得欺骗是什么，他们不会欺骗人。小孩子他是很纯真的，儿童的心灵是很纯真的，他们不会欺骗。在这个成长的过程，到后面小孩子渐渐会欺骗，那个都是外面各种因缘，有的是大人不良的示范，有的是被逼出来。比如说
大人不允许小孩子有犯错。好了，一旦有稍微一些犯错，大人就要严加责备处罚，这种情况就逼着小孩子要学会欺骗。所以要知道，小孩子本身他们不会欺骗的，